大家好，我今天来告诉你们，这个就是腊松。这个腊松呢，我们吃的是这个，为什么不要吃这个？这个我们很好吃，但是吃好了就大病就没有了。这边呢，就是我们咳嗽就可以喝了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个我以前我怀疑我的女儿的时候，听早上到晚上就咳嗽到半死了，咳嗽到她八月份她出生了，我生我的女儿，她1岁到12岁就咳嗽。什么时候咳嗽？就是那个，到10月份，这里又每个人也是要咳嗽，10月份就咳嗽了。我想个办法，把这个腊松头砍掉3个，我起来煮这个。为什么呢？我女儿喝这个药，今年喝，明年又开始咳嗽了。明年10月份这里咳嗽，还有我全家还是有咳嗽，然后剪掉这个，就放在冰箱3个，这个3个，就要看这2个，放在冰箱里面冻了，你早上冻了，下午就可以喝，拿出来煮它滚起来就好了，然后你放在里面，放在里面就静的。煮这个呢，它差不多要滚起来了，这个它要滚起来，它滚起来就好了，像茶一样喝，很好用了。我的女儿喝了差不多1个月出。13岁的时候就不会咳嗽，到现在差不多有14岁了。谢谢大家，你们相信我就把这个腊松剪掉这头，放在冰箱里面，放在早上到晚上，这样子就好了。你们相信我就煮，不相信就不要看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这个腊松头煮好了就不要了，拿掉它。煮差不多15分钟，你又给它盖一下，然后就拿掉。我女儿咳嗽，我全家会咳嗽，我把这个辣椒头煮15分钟，然后这个喝了像茶一样，没有什么味道的，就像茶。真像茶一样，这个是我们每一个食
10月份就这个大概又每个人又会咳嗽。我女儿从小到大到12岁的时候，还会咳嗽，然后我想的办法，把这个辣收头剪掉，辣收头放在冰箱里面放一个晚上，早上就到下午就可以喝。往下午的时候，你又到明天早上来喝这个辣收头，这个要滚起来，滚不可以那么久，15分钟就好了。谢谢大家，就是这样子，很好喝的。再见。